你家人现在知道林阳的存在吗？我哥说，林阳回国之前先都不要说，尽量不要让麻烦提前。等他回来了，我哥会找一个合适的机会，然后拉上我姨父出面，亲自说情。啊，你知道的吧？当年你妈是裁判，也是协会领导。我还知道，当初贺老为了他跟我妈闹过不愉快呢。而且要不是贺老在，林阳可能会被禁赛1年，不是半年。真的？你不知道吗？这我哪知道呀？他们一个是协会领导，一个是球社德高望重的老先生，他们俩吵架怎么会让外人知道？也是哈，我这些也是听我爸妈聊天才知道。唉，林阳复出这1年吧，新闻挺多的，我爸妈在家就没少聊起他。我爸爸早年也是搞体育的嘛，所以也知道林阳的事儿。他跟我妈提起他的时候，说的那些话，我要是不认识林阳，肯定觉得他是一个恃才傲物、爱财如命、没有竞技精神的人。他惨了。行了，六哥这1年努力打比赛，不就是为了再拿到好的成绩和资本钱，避免正面冲突吗？我猜到了，虽然他没有跟我明说，但你们不知道，其实好成绩在我们家来说是次要的，尤其是我妈妈那边，有好多亲戚都是搞体育的，有多好的成绩也都有，所以在家大家都习惯了。我就是不想让林阳一回国面对这么大的压力。算了，不想了。我觉得吧，有时候有一些事情，等到非要解决的时候再去面对吧。也差不多到了吧，姐姐？飞机早就到了，估计在取行李了。应该快出来了。你把行李放进去看。肯定跟嫂子没怎么见吧？不过倒也是真的，我哥见他的次数都比我多。行了，要聊也别在这聊，走吧。走。我行李在哪？我去拿。我只能送你到这儿了。我们俱乐部有班车，还在等我呢，在疫区。那我送你吧。等我一下啊！哎呀，可是俱乐部的人都在车上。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来接你啊。你接我？你从来都没有。
来接小果。嗯，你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啊，快点走吧，不然你妈又要给我打电话了。本来上俱乐部的司机来接，但怕他看见航班号，发现时间不对，以免说漏了嘴，所以我就来了。你是哥哥，来接也是应该的。嗯，应该的。给我吧。你们俩。怎么回事？一见面就拉人衣服？对了，你有跟你家里人提过我吗？还没有。我哥说先瞒着。我不告诉你，是怕你会生气，所以你是不是？明天可以见到你吗？明天不行，明天我们全家要去扫墓，还要来好多人。我好想你，好想好想你。咱俩多久没见了？想不起来了。是吗？想不起来了。随便聊点什么吧，都不说话，显得更尴尬。我给你买了点补品。那就到我家吧，买都买了。好。又没话说了。你没搬家吧？没有。地址还记得？记得。走了。来。我怎么感觉像是偷情？明明是正牌。慢慢来。聊完了？走吧。走了。去。你是谁呀？你怎么一个人啊？好可爱呀！你家大人呢？怎么让你一个人跑出来了？你家大人在哪儿啊？在这儿呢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亲戚的孩子？我弟的，刚才让他看不喜欢这里的谁，直奔人就过来了，还愣住。老公，这是老同学吗？哦，你对，老同学啊，这是我姨妈。您好，姨妈好。行，那你们聊，我找服务员。哎，我这边有个菜，小点。好的，等一下。你怎么来这儿了？路过吗？给爸妈扫墓。啊，那你是怎么找到这儿的？你哥。你应该早点跟我讲，这样我就可以给你爸爸妈妈买一束花了。没关系，跟他们说了，明年带你去看他们。爸爸，你给我抱抱吧。你说我还是他。
联系啊，同学。你还有我的电话吧？应该还记得。下次再到一，我们走啊。这还真不错啊！那是他们家的小孩子啊？不是，那是他弟弟的孩子，他刚毕业。你看这孩子哭的，一看啊，他就是没带过小孩子。别人知道呢，还以为啊偷了人小孩呢。怎么样，菜都上了吧？来，我们到里面坐，走，到里面来。开始。妈，我还点了你爱吃的那个土鸡汤。哎呦，想得周到，想得周到。快吃。好，不错，盐水超过的，特别好。妈，我给你摘一点啊！哎呀，来，哎呀，是吧？对，挺好吃。阿姨这个能啃得动。你跟小孩说什么？哭那么厉害？说小阿姨不喜欢你，让我帮你走。哎呀，跟你一样，不经斗。对，又少关系。哎，一个热菜来了，哎呀，我们这凉菜都吃了10几分钟了，热菜才来。厨师做菜也太慢了，后来才帮我们催一下。这几天扫墓的人多啊，又是周末，太忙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加快，马上加快。好。新的，认识啊？对，他跟小东哥很熟，见过。是很熟。哦，原来不是果果同学呀！刚才在楼下还跟果果聊了几句呢。哦，我去赫尔的时候见到的。去看比赛，他去看比赛。对，我知道他们认识的。那边那桌你认识？你嫂子在那一桌呢。我刚别回头看了，我跟他在楼下打过招呼了。这个来都来了，我们去打个招呼。下次吧，今天情况特殊。好，坐。好嘞。吴老师，看见您在这儿，想着按照辈分，该来打一声招呼。今天都是家里事，不用专门过来打招呼。应该的。当年在赛场上做了不少错事，要感谢吴老师在判罚上网开一面，让我还有再来的机会。你不该来谢我啊，小林。你最应该感谢的是你的老师何老，快70岁了，到协会为了你给你求情，大家看了都不忍心。还有王老师，在单位上从来没有跟人红过脸，那天在后台眼睛都红的。后来王老师也在跟你说情，也在可惜你的退役。你说对。今天开了车，就没有多久。既然回国了，好好发展，为后辈带个好头。来，我们继续吃。你好，你好，螃蟹还有吗？有的还有2只。都做了吧？2港5重。好的，一会儿给你送过来。2个5重加2只螃蟹。这是冻口啊，哎，这好，蛮地道的啊！这正宗农家菜的。新鲜冻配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有东西在车里，我得去取。你会弄吗？
需不需要陪你？不用。咱们最近新来那个教练怎么样？哪个组？于教练和黄教练都挺好的。你在这儿啊？找我？明知故问。找我干什么？怎么都不回微信啊？有人，林阳。你是想我了，还是过来安慰我？你因为我妈妈的话，对我有意见？不是。还说不是？没话讲就没话讲啊，装找东西。没在装。你刚刚那2个问题都不是。我没事找你。没事就回去吧，我一会儿也走了。我送我弟回去，他们家住外市比较远，会到很晚。不用。松手，松手。等着。小果，林果。老板，我们这樱桃怎么办？45斤，来2篮吧。学学，一篮留着，另一篮给孩子。留着？对，留着。有爱吃的人。谈什么呢？吃完了，我去拿。我妈给你拿了。我给你拿下来了，不用上去了。谢谢你们。还在生你姐气呢？没有。那你这下来这么久，找什么呢？没找到，可能来家里了。哎，你好，你们家小孩挺逗的，刚才上我们这桌啊来找果果呢。小孩不懂事，多包涵。没事，孩子嘛。要走了？嗯，走了。先走了。走了。哎，来吃一个。要找姐姐。哪个姐姐呀？姐姐要找姐姐。刚才小优一直说要找姐姐，也不知道是哪个姐姐。小优，我们下次再去找姐姐玩好不好？好。吃吧，我们一上午等你呢，没怎么吃。你们吃饭我不走了。你这一上午没吃东西，不怎么吃的。你好，你要的螃蟹。啊。谢谢啊。好，请慢用。哇塞，螃蟹。吃吧，多吃一点。
果果啊，那个孩子的事儿，那个林一阳，再跟外婆讲讲呗。我回家再跟您讲吧，我有点晕车。哎呦，不要紧吧？没事。好好休息啊。你跟那个林一阳很熟吗？还行，挺投缘的。孟小东不管你啊？小东哥跟他更熟。孟小东没跟你说吗？他小的时候被玲玲用砖头揍过，医药费就是这个林一阳陪着他一起送过来的。啊，是他？对呀，外婆。哎呦，那个是把我给吓的呀，我还以为小东得罪谁嘞。那也都是小时候的事情，而且小东哥现在跟玲玲关系也挺好的。他何止是一桩事儿啊，从小到大都有事儿。看来你对他印象还真不错。我说过多少次，不要当着外婆吵架。你吵架，讲道理不是？我也没吵。我就是觉得林一阳今天诚心跟您敬茶，就是想替他解释两句。您跟我姐都是体育局的，要是都对他有意见，那对他不是不公平？妈妈不认识他，没私交也没交恶，但确实不喜欢他。先不说小东的事儿，妈妈是裁判出身，无法欣赏一个冲撞过同行的人。也许妈妈是因为爱你，不多评价你的朋友，但内心不会改变什么。小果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要学会接受这世界上没有完全想法一样、立场一样的人，都是从自己的角度出发，有自己的性格，也有自己的生活经历，再亲的人也不同。还有啊，彤彤，车上都是家里人，你可以说这些话，但在局里、协会、公共场合不能说。这一点我很严肃地告诉你，要记住了。我们不能因为个人的感情和个人的判断去工作，也许因为你的一句话，就会影响到很多人对他的态度，这对一个刚回国发展的运动员是不公平的。知道了。中国公开赛是不是要开始了？对，下周。这是你嘱咐要的酒车牌子，知道你是给英国准备的。你看，我挑的都是最好的。有些事啊，你什么时候回去啊？一看就是吵架了。你没什么谈恋爱的经验吧？吵个架把你慌的。想当年我第一次谈女朋友的时候，那第一次吵架，我也挺慌的。当时以为马上要分手了，没戏唱了。但是后来我才发现，这两个人在一起就没有不吵架的。这不吵架的关系还是不健康，感情越吵越好。哎，我今天喝酒了，没心情送你，给你交代假吧。那我今天睡你这儿，反正你吵架没人来找你。
啊？怎么回事？男朋友回来了还不高兴啊？总不至于回来两个人就吵架了吧？啊，真的啊？哎，他不是昨天夜里的航班才到的吗？你们俩这吵架的速度简直也太快了吧！我没心情跟你斗贫。我今天不是跟家里人出去扫墓了吗？碰到他了，他就跟我妈说了几句话，然后他不太高兴，然后我等了他一晚上电话都没给我打过来。那你就给他打过去呗。我不想打，那我还委屈，我还生气呢，凭什么他不能先低头啊？还杠上了，你们俩。我明天就要去集训基地了，我本来想的是今天晚上跟他一起吃个饭的，全泡汤。哎，他不是要去参加那个中国公开赛吗？这你们两个，一个集训，一个打比赛，又要1-2个月见不到了吧？嗯。哎，这和跨国恋有什么区别呀？这恋爱让你谈的，看不见摸不着的，天天跟对着空气一样，真没劲。说话呀！我说什么呀？你这劝分不劝和的。那我虽然生气，但是也没有多大矛盾，好吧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知道啦。那小果果，你要加油啊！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得睡觉了。行了，别瞎想了，早点睡觉吧。拜拜。晚安。几点了5点半。5点半，该起床了。睡不着就去人家楼下蹲着吗？买个早点，说2句软话。男人嘛。你不睡床让给我了啊？林姐，放这儿。好。哎，怎么这么急呀？我得走了。哎，训练要紧，身体健康才是本钱哦。知道啦。2个月后见。行。等我回来。走了，好好的啊。哎，有没有校车啊？俱乐部的车来接我。小果怎么还没来啊？应该快来了吧？哎，小果来了。小果，哎，你不是说你男朋友回来晚点回去吗？怎么还让我们来接你？他临时有事。哎，那他不知道你集训就是2个月啊？你帮我拿一下。哦，好。慢点。马上好。